真勇敢，好好呼吸啊。Later。Hello， 早上好啊！这会儿呢要去给我儿子先排个号啊。他不是上次诊断了那个呼吸道感染嘛，吃药吃了2天，不发烧了，但是一直都在咳嗽。昨天晚上咳的都咳吐了。我一大晚上2、3点起来给他喂药，早上也喂完药。可能这次医生开的那个药有点苦，所以他吃的不是很积极。一边吃一边吐的。这家诊所就是在我们这边每次看小孩还是挺管用的，所以排号都要排的比较久。我这会儿拿的号估计都得下午才能看上了。92号。哇，人可真多。这会儿他们马上都要下班了，才看到54号，我拿的是92号，那我预估就是我下午3点左右的时候来就差不多了，刚好吃完午饭过来。可能是最近生病的孩子比较多，我儿子本来也是好好的，那天上周五的时候，放学回来就开始发烧了，完了以后可能在另外那个诊所看的没有对症下药，所以就是导致变成了呼吸道感染。唉，真的是这小孩操心的。现在先回去把快递那些都拿，给家里人买了一些衣服东西，给他整理好一起寄过去。真的是开车来拿快递的，我们这个快递我也很无语。我们小区拿快递我要跑3个地方，头一个尾一个中间一个，真的远。而且这次的快递挺多的，现在出发去下一站拿快递。这个是第2堆快递，这是第3次快递。哎呀，这么多，等一下都不知道怎么拿上去呢。快点，你吃完饭，等一下我们晚一点要去看病了。你看妈妈都已经取号了。看，吃完没？真棒！然后把碗拿去厨房里面放好啊。我去厕所洗手，把嘴巴擦擦。你忘了说自己事情自己做，为什么你的杯要我来拿？扔了吧。拗不过他，杯子还是我拿了，他就在这儿。干嘛呢？摔倒了啊？还动不动啊？还野不野了？啊？还乱不乱动了？口罩戴好，走吧，继续。摔到头了是不是？74号，我们是92，再等个10几个人就行了。我们估计还得等将近1个小时。那怎么办？我先去把你的5块钱换回来吧。听一听啊。现在他过来开药了，2页满的。这个是贴的膏药，再拿到前面。膏药是在哪的？好的。第一次贴了。那行，5个小时见。这个是什么穴位啊？就是那个天突。哦，天突穴是吧？然后这个还都是贴在一个地方哈。然后这2天跟它不一样，这个要烤化的。开了4天的药啊，他这个可能得问老师请假个1个礼拜了。老师说了，不能剧烈运动，然后不可以老是在暖气屋待着，要多通风。就是重要不能跟姐姐一块老是疯，知道吧？尽量就是在家静养，吃个1个礼拜，他说就差不多好了。他这个呼吸道感染说有细菌有炎症。姐姐都要5点才放。姐姐在后面一个班一个班的来啊。接到了2个小 baby， 牵着弟弟哦，注意安全。弟弟要请假1个礼拜了，生病了，而且他不能疯，医生说一疯就会加重病情。你记得在学校你不是在家，你不能跟弟弟玩，不能疯哦，他只能静静坐着的。妈妈，我作业又写完了。这个是海蛎煎，爸爸买的烧饼，我用那个空气炸锅热了一下。那你把这个弄过去点。
好吃吗？卤面安排，满满的一锅福建卤面，海蛎。哇塞，这个是面，老家的卤面，知道吗？现在要带我儿子去做个雾化，因为他吃了药还是一直咳，这个药肯定效果没有那么快，只能先做个雾化，不然他晚上我又怕他咳着又把自己给咳吐了，那种感觉太难受。他没有一次说像现在咳嗽都能这么夸张的，哎，还是小可怜，自己拿着东西跟水杯，自己按着啊。我不摁，你自己摁。啊，快点！真勇敢，好好呼吸啊！陪着孩子做完雾化回来以后呢，给他们洗了个澡，他们现在已经都睡着了，就剩下我也刚洗完澡，开始护肤了。今天分享的是一个精华液安瓶啊，精华液安瓶就是最好买像这种独立包装的话，它呢会更加的方便快捷，还有保存条件会更好啊。它有3个功效啊，你可以看一下它包装是这样子的，我把这个反过来，因为这个是被我打开后放着的。蓝色的呢，主打是玻尿酸补水的；这个白色的积雪草维 C 加糖苷的话呢，主打的是补水提亮，就肌肤比较暗沉啊，脸上有色斑呀、黑色素这一类都可以用它啊。还有第3个功效呢，主打的就是一个基底修复的，比如说你是敏感肌啊什么啊，它采用的是龙胆草1克多因的一个基因修复安瓶啊。它虽然上面写了啊，这边是早一边是晚，但是我是都可以随便拿着都用的。可以看一下这个包装，而且一盒有28支，只要39.9。如果你像我这样3盒都一起自留的话哈，3盒一起拍的话只要100，刚好就是100啊。你可以看一下啊，3盒大概可以用3个月，所以已经算是非常的划算了。可以看一下上面标的一些统一价199哦，每一盒上面标的统一价都是199，在我这边都是直接福利价。今天我就还是用一下补水的吧，打开的时候其实挺方便的，我都习惯这样弹2下，然后直接啪的一声，是不是？洗完脸后直接涂上去，效果是最好的，直接这样倒出来，啪的一下，是不是？这就是为什么有的人说，哎呀，为什么我同样跟你一样都是护肤啊，都是水乳精华，皮肤为什么没有你好？因为我经常时常性的会用一些安瓶啊、冻干粉之类的，它这个吸收效果其实还算是比较不错的，用起来也不会很黏，你一会儿吸收干了，皮肤你就感觉它喝饱水的。每3款呢，就是效果都是不同的。你今天可以用补水的啊，明天用提亮的啊，后天用修复的啊，就轮流使用都 OK 的。就是这3个加起来只要100，每一盒都是28支。单盒的话，如果想试试，可以先拍一个试试，一个是39。我们来用一下它这个后置摄像头，看一下我的皮肤。这是我的手，我的手其实经常干我的手都能看出来，但是脸啊，经常保养的脸跟不经常保养的手啊是2个概念。我的手懒，只涂了护手霜，其他都没有做太多，可以看看啊，是不是？看我的皮肤效果，虽然说我的五官不是很精致，但是我的肌肤上是没有一些太大的问题的。所以你们护肤类的呢，只要跟着我种草是完全不会错的。以后每一期都会给你们分享好物，也感谢铁粉们对我的支持，谢谢，拜拜。